谁会想到一个平常看起来软弱好欺的灰姑娘有这么大动作，大胆告白呢？这不是丁总吗？他怎么跟新来的设计师抱在一起了？文笑，这么着急下班去哪儿？我去找一个同学，有点公事。确定是公事，不是私事啊？林珊怎么了？文笑， 你别借着要查剽窃者的事接近言下，别忘了我们之间可是有婚约的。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不管你懂不懂，都不要做对不起我的事。你也看到直播了？那么低俗恶心的东西，我才不看呢。那些网红主播只是为了吸引粉丝量，在网上胡说八道的，这你都信？ 我觉得你们 DI 未来的走向如果能够以东方古典为主题，再加上灵山的前卫设计理念，这的确是 DI 医生，他怎么样？你是里面病人家属吗？不，我是。那你就是他男朋友吧？你也太不注意了。你女朋友是因为劳累过度，肝功能异常，如果再这样下去的话，很可能会引起肝癌。待会儿他醒了，送到普通病房，你再去看他。谢谢医生。 喂，墨尘，你赶紧来医院一趟。
出什么事了？电话里说不清楚，你来了再说。 文笑，这么晚找我来医院有什么急事吗？银夏昏倒了，我送她来医院。昏倒了？到底出什么事了？也没什么大事，医生说她因为过劳导致肝功能异常，待会儿她醒过来你替我照顾她。我还有事，先走了。还有，告诉她明天周日不用来上班。好，交给我吧。对了，你别告诉她，别说是我送她来的。你做好事不让人知道，那我怎么说？靠你了。 为什么不能看？我怀疑 DI 的设计稿都在这里面。这里面没有 DI 的设计。那这里面是什么？是 DI 的设计稿吧？只有这一张是 DI 的设计，其他没有了。你当我是白痴吗？如果只有这张是，你为什么不能让我看？这是我祖辈留下来的画作，我为什么要给你看？如果我看了，那我和剽窃者有什么区别？ 酒醒后记得喝点蜂蜜水，墨尘。我跟许墨尘，这个许墨尘和你们的首席设计师走得挺近的，你说该不会是他们俩联合起来监守自盗吧？你只用给我信息，不用替我分析。OK， 如果有什么进一步的消息的话，我会再通知你的。 没事的话，我先走了。医生交代了，你要多休息。还有，今天你不用上班。我怎么会在医院呢？因为你过度劳累。 所以两眼一闭就晕倒了，别那么拼命，身体是自己的。谢谢你送我来医院啊！不用和我那么客气。不对啊，你怎么知道我晕倒了？路过，刚巧路过。你。 相信缘分吗？因为我和你有缘，所以就会莫名其妙的使我靠近你。我是非常相信。你呢？你不想回答没关系，我不勉强你。啊，我没事了，我可以出院了。医生交代了，你要好好休息。
别担心，住院费我付过了。不是，我得回店里赶工，如果客人来了发现我不在，损失的是我的信誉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得赶紧出院。好，拗不过你，我送你。你当我是失智老人啊？妈，我跟他们没关系。没关系会那么关心你？没关系能一块躺大马路上？打住，那是意外。我才不管你什么意不意外呢，反正两个你只能选一个。什么二选一啊？妈的意思呢是你不能劈腿，二者选其一，你自己看着办吧。什么乱七八糟的，什么什么呀？没法选是吧？妈给你选。我喜欢那个个高的。不用，我自己可以回去的。喂，文笑，黄我是帮你圆过去了，但是人我可没有帮你留住。好，谢谢梁牧尘。兄弟之间有什么好谢的？没事，我先挂了。喂，武校。连设计稿都不拿就跑了，赶快拿回去，我可不想也被怀疑剽窃，赶紧拿回去。昨天实在抱歉，着急走所以忘了。是什么重要的事情啊，能让你这个职场精英落下了关系到上市命运的文件？小事。小事？我看绝对不是小事。文笑，你该不会连我这个老同学都想瞒着吧？还不是因为这个炎夏，因为突然昏倒了，所以我一着急我就……所以你就连声招呼都不打，匆忙的离开，还落下了这个。说实话，我可从来没见你对哪个女人这么上心过。就算是穆灵山，你也绝对不会落下这个。你该不会是喜欢上人家了吧？胡说八道什么呢？一切为了公司上市。那这可是关系到公司上市的重要文件，为了他撂下了这个，可见他在你心里的比重。我说咱换个话题行吗？哼，行，我也不为难你了，换个话题就换个话题。许梦辰，你是逃不出姐的手掌心的。喂，喂，思琪，你昨晚来过店里吗？没有啊，怎么了？哦，没事，我先挂了。你相信缘分吗？因为我和你有缘，所以就会莫名其妙的使我靠近你。我是非常相信。你呢？难道是许墨尘？欢迎光临。你这种伪善的白莲花，有什么资格勾引我的男人？想借进 DI 集团勾引丁文笑，想飞上枝头变凤凰，想骗过所有人，但
是骗不了我。你在说什么？我听不懂。别装了，在网上故意散播那些强吻文笑的照片，少爷能得到什么好处？你想都别想。我告诉你，他和我有婚约，最好不要纠缠他，否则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眼下，眼下，怎么了？你干嘛呢？这么心不在焉的？说吧，是不是那个变态又欺负你了？闭嘴！别不承认，我猜中了，对不对？我告诉你，眼下别让我看见那个变态，我看见他我就见一次我打一次，我见一次我打一次，我见一次。眼下，能不能安静一点？嗨。我这是在帮你啊，就那个能不能让我一个人静一静啊？居然因为个变态跟我着急，到底对眼下做了什么？你能不能文明点？文明点？你是个什么玩意？我对你文明点？你压榨眼下还吃着豆腐？告诉你，你心里想的龌龊的事我清楚得很。你在胡说些什么？不承认是吧？好，我今天就打到你承认。我告诉你，你打不赢我。我还没动手呢，你先动了手。住手！眼下，眼下。你看看这家伙欺负人都欺负到咱们这边上了，你还忍？丁总，你不用监视我，剽窃的事情我也不会做。还有，我们店铺不欢迎你，请你离开。我说眼下，你就这么轻易的放过了他啊？你应该把所有对你不公平的事全部说出来，砸他脸上，讨回一个公道。哎，你别走，说你呢，你不要脸。眼下我给大战，这俩人什么情况？难道真如吴晓所说，在文晓心里，眼下真的比我重要吗？凌山啊，在我心里。你不仅仅是我们公司的首席设计师，还是我未来儿媳妇的最佳人选。有才华的人不难找，但是既有才华又值得信赖的人却非常难得。文笑的脾气你比我了解，我希望一个有能力的人站在他的身边，能够一直帮扶着他走下去，而你就是最佳人选。
打的电话暂时无人接听。我是穆林山，现在不在家，如果有什么急事请在动身后留言。喂，林山，我想跟你讨论一下下个季度设计方向。听到录音回电话。现在 DI 面临上市的危机，这也可能就是我们的转机。喂，玩笑。喂，莫尘，林山有跟你在一起吗？没有，怎么了？我有些事情要跟他商量，他电话也打不通，人也不在，也找不着。你先别着急，我帮你找找。谢了。兄弟之间有什么好谢的？保持联系。我现在有点事要出去一下，改天再来陪你。灵山，我知道你在家，你要是再不开门的话，我就叫锁匠来开门喽。我说你们两个到底在玩什么游戏啊？你不用告诉我原因，这些话留着跟丁文笑讲吧。DI 上市的压力全都压在他的身上， DI 面临的危机你也很清楚，就别耍孩子脾气了。下一季度设计稿到现在还没有确定，生产线那边也催着要设计稿，担心生产会来不及，销售部门的前期工作也需要时间。另外，销售部门这一季度已经达到您的要求，目前就缺您之前承诺的部分，现在离结算不到24小时。我承诺的部分我一定会按时完成，现在离交稿还有多久？3周。时间足够了。见到穆总监啊？是啊，从来都没有见过穆总监旷工。嗯，对啊。想借进 DI 集团勾引丁文笑，想飞上枝头变凤凰，我告诉你，他和我有婚约，最好不要纠缠他，否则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丁总，穆总监呢？我也不知道啊，我刚给他打电话也没接，穆总监不会出事了吧？丁总，我有话想跟你说。你的事能不能晚点说？我现在有急事。哎，你这么着急去哪儿？处理公司的事。剽窃的事还没处理完，又出什么事了？放心吧，这件事情我能处理好。对了，关于灵山的事，你先帮我安抚他。你这个职场精英，满脑子就知道工作，就不能……不能什么？有话直说。你急于想摆脱 DI 目前的困境，我能理解，但是你不觉得你和炎夏走得太近了，冷落了灵山吗？我和他也就公司上的事情没有别的想法，公司要在3周内交设计稿，现在公司不能没有灵山，也不能没有炎夏。行了，回头再跟你说。
丁文潇，这可是你给我的机会，别怪我。你出资，我订购，这个方法行得通吗？这是解决这一季度销售额的唯一方法。那这一批你个人订购的衣服，你打算怎么处理？我会通过网上放出买家囤货的消息，来解决 DI 这次危机，也能够帮我分担一点负担。为了 DI， 你还真是倾尽了全力啊！怪不得你父亲对你委以重任。不过，这个个人销售你有人选了吗？我要是没有人选，我是不会贸然走这步险棋的。这是长纸和银行卡。喂，妈。完了。妈妈，你别哭，到底怎么了？什么完了？电话里说不清楚，赶紧回来。好，我马上回去，你千万别想不开，等我回去啊。哎，你还没交稿呢。我家里有急事，必须要回去的。你尽快帮我处理，必须要在今天下班前完成。行，我这就去处理。嗯。喂，蔡宁。眼下没有经过允许就擅自离开公司了。好，我来处理。喂 ，DI 集团，您好，我想采购你们这一季的服装。您需要多少数量？全部。好，好，我知道了。今天下班之前一定要发货，一定。地址。喂，周鑫。业务达标了，丁总，你是怎么办到的？别问那么多，你盯紧时间出货。好，丁总。这个丁总可真是神通广大。妈，怎么了？怎么哭了呢？说话呀。您好，您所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您好，您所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Sorry, the subscriber you dialed.什么被骗了？怎么被骗的？都是那个老张介绍什么常代宝的，说是通过网络把钱存到账户里了。我当时我也不信的，可是你看，我上两个月存进去的钱现在就多出了好几万呢。哼，老张，我可不是那么容易上当受骗的。你哪来那么多钱呀？瞧你看不起人这劲儿，这些钱是拿我家的房本去跟银行借贷的。那银行不得还贷呀？这个常代宝的获利啊，那可比银行利息高出五倍呢。有那么多吗？当然了，这可是千载难逢的赚钱方式啊，比股票基金还要靠谱呢。我想你爸也没给你们姐弟留下什么，我不能像你爸一样。这个常代宝啊，是投资赚钱最好的方式了，比股票基金还要靠谱呢。我就把从银行贷款出来的钱和家里所能动用的存款全都投进去了，然后过了一个月，我想查一下金额，谁知道
老张，老张，老张，老张。结果全没了。妈，你怎么没报警啊？我看着你每天早出晚归的，妈心疼。可是，我真的没想到事情会落到这个地步，都是妈不好。都是妈不好，都是妈不好。不哭了，不哭了，没事啊，有我呢，没事。常叔，之前交给你 DI 救者的事情处理的怎么样了？墨尘，早就处理好了。DI 这季的销售失败了。又面临下一季设计稿的问题，只要炎夏和灵山其中一个人离开，那么 DI 就会失去上市的机会，主导权就会回到我的手上了。常叔，下一步棋可以走了。是，墨尘。我不仅要 DI， 更想要穆灵山。这司机真是够了，每次出门都不带钥匙。等一下，来了，来了，来了。呀，怎么上门讨打了是吧？告诉你，上次你偷袭我，我找聂思琪。哥们儿真有意思啊，缠着炎夏不够，现在又来打扰司机，真当自己情圣啊？我找聂思琪有急事。太好了，你急我不急，想见司机门都没有。偷窥狂，哎呦！丁文笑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想请你帮个忙。这些货品我想请你在网络上替我做销售，每销售一件都有提成。我别担心，这些衣服都是 DI 的正品，不是假的。既然这些都是 DI 的正品，为什么不走正规的销售渠道，而要我在网络上帮你销售呢？因为在网络上的销售能省去店面的租金，也能节省人力成本。我明白了，你是想借我的高人气帮你赚钱？不是替我，是替我们。如果销售好的话，说不定丁文笑会聘请我到 DI 当销售主管，那么许墨尘……没问题，这活我接了。处理完销售业务的问题，还有炎夏。喂，赵叔叔，我是炎夏，事情是这样的，我想跟您借一点钱，您放心，我一定会很快还给您的。我想问一下，您最近手头上方便吗？能不能借我一点？喂，喂，我是真的有急用，你手上有多少借我多少可以吗？利息照算。喂，喂，我是迫不得已才给您打电话的，您看能不能看在您跟我爸交情的份上帮帮我这个忙，不然我爸花了半生心血的消失光年就要倒闭了啊。这500块。喂，喂，
要不要我带你出去散散心？我哪也不想去。我带你去的地方你肯定猜不到，相信你去了之后呢会有不同的想法。拉钩。嗯。文笑，你看，这是我融合了你的想法画出来的冰激凌冒险记。是文笑交代你安排的吗？为什么他不带我来？这是我做的，他并不知情。我知道这是你和他之间的秘密。你一定很好奇我是怎么知道的，对吧？不是文笑告诉我的，是我无意间发现的。文笑，这个地方太热了，能把空调修一下吗？现在公司刚起步，能省则省。你要是热了，你就随便找张纸当扇子扇一下，我没时间理会你啊。得，你有理。后来我就刻意留意你，也发现了你爱吃冰淇淋的习惯。你应该还记得，就在这里，每天下午两点，你都会收到冰激凌吗？请问是穆灵山小姐吗？是啊。请您先收。好吧，就原谅你表面的装酷吧。我只要你开心。我知道
你是永远离不开丁文笑的。那既然这样，你为什么还要去逃避呢？而不是去面对这个问题，让文笑知道，炎夏和你到底谁比较重要？